菩萨，大家好！现在咱们开始演讲，演家大师正道歌。那么，现在已经进入了所谓的第六天咯。那么，请大家拍开演家大师正道歌伊的正道歌的文吼。心静明，感无碍，国人应贴周三界。万丈深落影现中，一颗弯弓飞雷月，化达空破云谷，懵懵懂懂照银河，气有竹空冰亦然，凡如霹雳而刀飞。诸位有看嘞吼？这段讲了非常的详细咯。一人若开悟证过了后，伊我当呢？心包太虚啊，两周三界，哦，十方世界，拢总在咱的心目中所包容呢、啊。哦，好，来看伊的别位解说安怎讲哈，来看哦。自心犹如大光明镜，感召万物自在无碍，心境固然拢在自心。明无不照，光无不照，照遍大千世界，宇宙深如万丈，都在自性心境当中所影现。一颗圆光自性，圆满自在，光实实，本体非长非短，非非乌非白，非方非圆。非内非外，行道之人不可以执着断灭空，不可以破无因果之病，邪见诸生，妄动错路，功造诸业，必然感召灾殃祸害。如果舍弃自由而着空，疾病也是如此。何必撇开水？是烟物，反而又刀火就自焚。诸位有看嘞吼？就讲咧修道过程当中呢，千万袂让流入这断灭空意，好人因果哦，无煞因果，断灭因果啊。咱的佛性袂因为呢，今生的命中因此呢，转断送转无去。咱人死了后，唔是代表一切毁灭。哦，咱的佛性依缘，随着业呢，会继续个投胎转世，一个宇宙内底啊。所以咱袂当进入这断灭空。哦，有人下去有呢，住在这个空寂内底呢，甚至是圣人来讲，同款的是一款修道的病啦。爱做了解吼、哦，虽然修道呢，只要有念念头，就生死。只要念头就心，有念头就分别。在凡夫来讲呢，有所念头就有所生死啊，无心就无生死啊。咱无法度控制家己心的自在，念念分别，念念生死，念念有染啊，有心就生死。哦，所以一念心不生啊，哦，就当下出三界。一念心若不生呢，就出三界。
所以出三界堪入三八界呢，是问你心有生还是无生呢？总讲一句，在凡夫呢，每当动念头时，你念念生灭，念念有为，念念生死呀、无心就无生死，所以有心呢，就形象可了哦。所以有一句啊，这金碧峰禅师修觉已经含空相应啊，大家无心的状态，无心无形象也未丢啊。所以有一句呢，哦，这静止啦，那么静止时，这阎罗王派人呢，要抓这金碧峰，因为金碧峰的世修应尽啊，大家伊的阿兰玉。哦，伊精神诶所在，甲看呢，一个人自家好好好呢，停啊，可是呢，无管伊佛性，看无着伊心，灵魂也未丢啊。伊要掠是要掠伊灵魂去，毋是掠伊即颗死人壳呢，毋是掠臭皮囊啊，毋是掠即四大五蕴之体啊。所以呢，掠无无多长呢，甲阎罗王交差啦。等于给阎罗王呢，哦，脚掌背呢，这叠三大板呢，好，叫我爷所以你听无？然后阎罗王讲，过去继续掠，伊用手搞一粒长啊，哦，一粒长啊。那么呢，这个乌头还是牛头马面呢，就继续呢，尽伊任务啊，来这凡间呢，要掠这金碧空禅师啦。结果如何呢？多劳而归啊！哦，武功呢？二回啊，抓未到金碧峰禅师等于交差呢，因此等于三大半，佮共三个呢，好、调个耶稣耶，就这样、人有够有出就对啦。佮第四次要过来凡间抓金碧峰禅师啊，那么遐拄好，这土地公呢？土地公这边做派人呢，伊讲你想要抓金碧峰都无可能啊。因为金碧峰禅师因开甲修甲开悟正果啊，大家无心的状态，无心如同虚空，无形无相，伊要如何抓伊会着呢？哦，在牛头马面甲问呢，要如何抓伊会着啊？伊用我哩讲，这个土地公做歹人呢，伊阵甲讲，伊的面前卡有藏一个鸡甲钵，金碧峰是一个禅师啊，那么皇帝赏伊呢？一个鱼甲剥就丢啦，用鱼甲做个剥。那么一放伫面前卡，你个摕出来了后，当面耳边讲啥个呢？锵锵锵，讲啥个？保证伊就走出来。因为心修甲无生法忍嘛，修甲呢心遍虚空无所障碍啊。安尼心如果集中去修倒转来，你当个掠起来就无唔对。真正呢，牛头马面走去面前家，甲迄个鱼甲拨摕出来了。当伊阿边个讲啥呢？锵锵锵！吼！金碧峰讲时慢，迄时快呢，即时呢，心阁收倒转来讲，三人摕我拨，三人摕我拨，现我呢？注意啊！这真正有厉害啊！厉害个进程，金碧峰就讲话啊！讲牛头马面，那么你呢？你即马要掠我是可以，但是呢，我对这博有影，佫有执着，佫有怀念呐。你话懵两下好唔好？我就心甘情愿互你掠去呢。真正呢，这牛头马面无小可有智慧啦，智慧不足呢。真正讲好，懵一下无问题，看拢无问题，莫甲抢去就好啊。那么金碧峰挖去呢？加想要甲看看，但是雄雄哦，用手呢，用只拨甲拍一下，啪，滚落去，落去涂骹，砰就一声，规个玉拨呢脆果果啊！注意啊！金碧峰禅师呢，既然未跨界这个拨咯，未留恋这个拨咯，未依依不舍这个拨咯，心动啊呢，心遍虚空呢，伊阁解脱啦。那么伊甲这个牛头马面讲一句话，伊安怎讲的？听好哦，真阿早的真爽快话，伊安怎讲？
若要掠我金碧峰啊，犹如铁链锁虚空，虚空若能锁得住啊，再来掠我金碧峰。吼吼，话是讲完，说一声尔，佫变为无心去啊，心如虚空，掠袂着啊。虚空要怎哩啊？哦，心如虚空啊。哦，讲若要掠我呢？金碧峰禅师呢，像用铁链啊呢，要锁这个虚空。你看，火烧都烧袂着，用油擦甲抹都抹袂掉，用手都杀袂着啊。哦，用铁链要安怎锁虚空呢？虚空无形无相，要安用锁的呢？锁袂掉啊。讲虚空若掠会掉，锁会掉呢？你再来掠我金碧峰呢？吼吼，所以有看到无啊？修行嘛。修行在修的呢，修到心如虚空呢，还佫有啥物代志通跨界？还佫有啥物生死？还佫有互你啥物所在呢？互你耿耿于怀呢？咱凡夫的心就是呢，心不能达到虚空呢。这是《华严经》有一句话讲啊：“若欲了知佛境界，犹如东静其心如虚空呢。”哦，你心若存虚空的内底呢，一切拢好讲咯，无生死，无轮回，哦，唔免受这个业力报应啊，自在解脱啊。所以呢，心若达到无生的境界，哎，哪里呢？人掠你掠会着呢？吼，金碧峰禅师真厉害。所以呢，人若动一念头，就有心，有心就有形象，哦，掠会着啊。啊！你无心应心如虚空咯，解脱咯，涅槃妙心咯，要如何掠你掠会着呢？哦，哎，就了解吼，伊毋知讲，讲若要掠我金碧峰，如同铁链锁虚空，虚空若锁会住呢，再来掠我金碧峰呢？吼，哎，就了解吼，无简单咯。好，佫听好。总讲一句，咱修道就是慢慢接触一切相安尼尔啦。无念就无心，无心无接触，当下自行解脱，生死呢应净化掉啊。好，我运用一个开悟圣经，哎，一个讲话咯。开悟圣经云：接上心就无，离上心自在，一切平等观。无处亦无下，诸位有看咧吼？讲你的心，那接着一切境、一切尘、哦，一切尘埃、一切人事物呢，你就无咯，有生死、有轮回咯。你的心那离开一切尘、一切境、一切相个离掉呢？一切相在你心内未沾染掉的，未挂掉的，安尼呢？当下你心自在，一切平等观，凡所一切世间事啊，你来当用这款心情、这款的公式个套落去呢？哦，你无处亦无下，哦，你袂记个爱染伊，你袂记个处，哦，啊该去的你袂记个要求，卖叫伊离开啊。讲缘来不聚啊，缘去不留啊。哦，缘来不喜呀，缘去不忧不悲呀，缘你何无境界转去呢？无处无下，自性解脱咯。所以修行，这是修这个名工尔。哦，心内无相，心自在，心内若接触一切相呢，生死心就变现咯，互你心不由己咯。好，佮念一遍咯，看好。接上心着魔，离上心自在，一切平等观，无处亦无下。诸位有看呢吼？好，修行就大家呢，你一念呢不生，一念不染，万法不入的。你若做干呢来呢？哦。你就断送了生死轮回这条锁链，哦，
所有生死的业力果报呢，将此阵顿断呢。世间忽然欠一人去啊，幸福做作去啊。所以有两只开悟圣僧呢，会讲话咯，言讲我。开悟圣僧言：一念清净绝千古，十界依净无沾尘。色地初念是何物？世间忽然消一人。好庄严的一句：世间消一人啊！吼吼，一念清净绝千古。道生累劫以来，你何赞一念清净呢？不但无清净可言，拢是伫即时处事当中呢，计长计短啊！哪里有一念清净呢？但是相对哦，你若我都一念清净绝千古。哦，无量劫无量生死以来，因此当下阵切断去啊，绝千古。哦，过来十界依净无沾尘。咱之所以有十界呢，就是咱的凡净的心无净化，无解脱。是四性六凡有缘呢，还有这个果报啊。哦，正报、依报完全无在你心目中建立呢。这个时阵，给你恭喜咯，顿断三界，脱离六道。当你当认识了你这光明本性是啥物物件时阵呢？忽然间，世间欠一人咯。我常讲的啊，欠一人总去倒位呢，幸福去啊。哦，一减一减，其实无增无减。哦，欠一个凡夫加一个圣人。其实嘛，无加无减，方便随啊。讲你若会当认识你这光明的本体时阵，忽然间世间欠一个，成一个开悟圣者，哎，就了解吼。所以这句话，哦，老生常谈呐。亲像食这个青菜豆腐呢，哎，食几百遍、几千遍都食袂鲜。开悟正果了义的这法理呢？哦，哪里有卫生呢？哦，再念一遍哦，看好。开悟圣僧言：一念清净绝千古，十界依净无沾尘。色地初念是何物？世间忽然消一人。诸位有看呢？吼，家注意恭喜下。后壁过来看应家大师正道歌哦，演讲。应家大师正道歌云：舍妄心，处真理，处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行人察将为主。损华财灭功德，莫不由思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必见力。诸位有看呢吼，凡夫啊，总是下妄想求真如啦。有此有舍之心，变成呢，成为聪明，成为巧去啊。聪明反比聪明误啦。唔当修道呢，爱入这实相的道理，了解不二法门呐、啊。有此有舍，哦，灵断所断呢，拢构成生死啊。拢用这心意识去为人处事啊，所以嘛无法度啊成就开悟正果条件。要开悟正果，啊，伊这不生不灭涅槃的妙心，作为修行的原动力甲根源才对。哦，好，你讲出别位哦，看好。舍弃妄想心，出求真理，是测用心。如果用初舍之心，是属于对待法，犹如水中流月，境内观花，变成机巧虚伪而已。学道之人不明了初中的弊病，妄用之而修行，不知其悔事啊！
这种修行的法门，即是任察为主一般，有损法性财产，灭功德之业。如果对缘受本，莫不由此心意识作怪。所以禅宗呢，以文下一直教人了却心意识，用无为之道而修持，修持久了后，即可顿入无生之境力。安尼做正正吼，修道唔通用这妄想意识啦，用妄想污染的意识呢，咱会受这有为生灭，有为生灭必对这咧，必对这六道啊。哦，爱用这不生不灭，一粒凡妙心才丢啦。重点在这所在，所以呢，求真如下妄想，变成佛法有义啊，有义之法非佛法。那有什么证据？伫六祖大经，六祖老人家讲话啊。六祖大经云：闻之以解，凡夫见之，智者了达，其性无二，无二之性即是佛性。诸位有看呢吼？五蕴含十八界，咦，凡夫见有两项呢。其实五蕴也好，十八界也好，拢是共一个物件。哦，色法含心法，在凡夫看有两项，在佛的看无两项。哦，凡夫性含佛性，凡夫看有两项，佛的看无两项。生灭性含这不生不灭之性，凡夫看有两项。富代看无两项，烦恼跟菩提，凡夫代看是两项，富代看无两项。哦，智者了达啊，其性无二啊，无二之性，是名为佛性啊。哎，就了解吼、哦。所以妄想心跟真如的心，在乍看之下，只是染和净没有差别。但是伊性性无两项，哎，这是真正见性呢。所以呢，离开烦恼心，并无菩提心。菩提心是为烦恼心的净化，所以才有这菩提心可言呢、啊。哦，如果离开这烦恼心，佮另外菩提心呢，该是魔术。哎，注意了解哈，师父他是无讲字，伊是讲不二法门的啊。当然哦。我的烦恼，烦恼就是菩提，菩提本我，菩提就是烦恼。所以讲烦恼菩提不二，道理在这所在。好，所以唔使讲无二之性是为佛性啊，吼、哦，好庄严啊！所以要听啊，都听这道理啊。好，那么有什么证据呢？有什么证据讲佛性就是众生性？众生性就是佛性呢。来，咱看这《开悟圣经》也来讲哦，也来讲咯。《开悟圣经》云：初心即是佛，佛性即是众生性，众生性即是佛性，性无二别。为众生时，初心不减，也就是不灭。为佛时，初心不添，本住其中。若不决定信初心是佛，纵使累劫修行，将不成道。诸位有看的吼？禅宗，伊拢讲话呢是开门见山的话啦。伊讲初心即是佛的，佛性就是众生性。众生性就是佛性，那么性不是两样物件，因为佛就是为众生性净化贪嗔痴慢疑，顿等见思惑，定沙惑，无明惑，因此呢，练出了纯的性呢。你啊，种种万法不离，一定不染。哎，知影吼？所以众生性就是佛性啊，性无二别啊。所以说啊，在这众生的时
那么伊心也无灭啦。等到伊成佛了后，伊的性也无添，本来就自足啊。你就了解吼、哦，如果不能肯定这个心，就是佛的位置呢，哪怕是经过道生累劫的修行呢，思想不能成道，不能成佛了。诸位的明辨吼、哦，哦，这非常要紧呢。再念一遍哦，看好。开悟圣经云：初心即是佛，佛性即是众生性，众生性即是佛性。性无二别，为众生之时，初心不别；为佛时，初心不添。本自具足，若不决定信初心是佛，众事累劫修行，将不成道。诸位有看呢？吼，这非常要紧哦。咱定讲一个问题，讲见性，见性啊，注意，见当下就是性啊，离开性不可见啊，唔当呢，骑牛去找牛啊。哦，你伫个性中去找性呢？分明头上安头，哦，佛上安佛呢？安尼会有智慧人怜悯个同情哦。种见性者，见当下灵见就是性啊，离开见并无性啊。哦，所以运用开悟圣经哦，伊开悟了后，讲了这四句法语啦，伊安尼讲。开悟圣经云：发心昼夜无得失，心在海中休觅水。日行三念，三念莫顺山，头上安条转正眉。所以有关的吼，伊讲发心在日时暗时时呀，是无得无失，无生无灭，无来无去的。体是不动的，哦，所以讲啊，发心昼夜无得失啊，心在海中休觅水啊，懂？你人都伫海底去游弋啊，海水就是海水啊，唔好呢，伫海中去找海水啦、啊。吼、哦，这意味讲，即卖性都伫我心内啊。我嘅作用嘅时，我嘅性伫作用中啊；啊无作用嘅时，我嘅性就回归本体啊。哦，离体无用，离用无体啊。啊，离归体要找用，离归用要找体呢，分明颠倒。亲像讲，你呢伫水内去找水，这分明都有问题咯。你骑牛去找牛。你的性的作用佮催性，即分明颠倒哦。用日行山岭木顺山，逐工爬起伫玉山、阿里山，爱中央山脉，爱任何一座山伫遐行呢。哦，伫山岭去行，你确实去找山呢，迄感觉真古怪啊，叫头上佮安头啊，哦，即怪生机器啊，哦。头上安头呢，转正面，懂？你当下，你这性就是咱本来面目啊！啊，本来面目，你搁安一个面目呢？安尼是唔是真奇怪呢？这怪生机器啊！当下你这念就是你菩提本性，是乎咧地主日夜诶所求诶归宿，也是要见性诶性呢？哎，你对正字吼，好。佮听好哦，佮念一遍。开悟圣经云：发心昼夜无得失，心在海中休觅水。日行山岭莫顺山，头上安条转正眉。诸位安看清楚吼，这非常要紧哦。如不那是往后来恭敬说法。咱唔是无我，有我，有我当中雕工呢，佮摕祖师开悟法语呢，那么互大家佮更加呢，愈深入，
愈侪印证就对。所以呢，咱咧讲个当中呢，我惯用一句话：爱因经因论，以开悟祖师法义呢，来衬托这解脱的境界啦。安尼呢，今日唔捌，佮旁证博引呐、啊，哦，触类旁通啊，目的就是要让你悟有这本性入来安尼啊。所以啊，咱听经都听一面讲尔呢，哦，啥物叫万万之法？就是见性，什么是了义之法？爱见性，为安尼见性遐尼重要，因为是讲三世所有诸佛无一尊佛的讲伊无见性的啊，无见性如无生物啊，哦，性是无生无灭啊，哦，你若以生灭，哦，心意性来做代志呢，这构成生死轮回因素咯，像应该大师讲的啊。了却你的心意识啊，心意识无个了却净化呢，因缘转心意识，成就不生不灭涅槃妙心呢。好，那个应伽大师也在讲哦，一个讲咯。应伽大师正道寡言，大丈夫秉慧剑，不借风气金刚焰。非但空水外道心，早前如却天魔胆，尽法雷极法果，报诸魂兮萨甘罗，两枪足踏轮无边，三性五性皆生我，率山毁之定无执，顺出体我我上立，这我有看嘞吼。所以啊，即讲念咧家己拢有一款押韵呢、啊。哦，咱来按照这法义来修，来用功，来参禅，故了后会入你如来众生，对白？无见性叫做未得啊，非见性不可。从近朱者切，近目者黑啊。你入这个环境，入这个了义的道理呢，你未当无开悟证据。你看一个江洋大盗，看一个龙主斗阵，故了后被伊受伊思想甲行为影响呢，你也变成咁共款。你看一个正人君子，看诸佛菩萨斗阵，甲最后受伊行为思想所分心呢，你无开悟，正果也未得咯。好，安就了解好。好，注意，咱讲做白话下来注意看哦。用命无畏的大丈夫，以智慧剑破烦恼叉，不借智慧锋芒，放出了金刚的光焰，不只是摧毁崩门外道的思想与邪心，早也已经惊破天魔灌输的肝胆。弘宗演教，如准大法雷，极大法果，布施慈悲的法音，破壁群机，萨甘罗的法语，遍论含灵，恭敬无声音，法门良强的威名，有教无类，滋润无边的众生，不管是三圣人，或者是五圣人，无有疑漏，尽皆醒悟，率山土地，飞恶大白牛，十二生灵，顺出体悟，我已经藏处妙秘。诸位有看的吼，专讲一句，应该大师是五鬼人，伊是见性人。其实开悟性者，所以呢，伊表示讲，我已经食这无上的体悟。这体悟就是讲呢，在牛奶练甲上好一级的物件啦。代表佛法有五性、三性、二性、甲一性，当中伊达到最高的境界是一性无上大法，是见性法门，伊悟了啊，圆满了义伊也达到啊，哦。哎，就了解吼，叫做顺出体悟呢，
我上烂啊，一滴流啊。好，最后，那么又讲这个五性呐，啥个五性呢？这是唯识学内底思想，吼、哦，一番庄严的道理啊，来看好哦。唯识学五种性，第一，定性生闻；第二，定性缘觉；第三，定性菩提；第四，不定性精进；第五，无种性。诸位有看呢吼？这个所讲的唯识学有讲的这五性啊，因为应该大师过去啊研究天台宗的道理，是对这道理通宗又通教啊，如日出于空啊，是讲经说法，然后弘宗演教遍在无碍啊，哦，触类旁通呢，哦，要讲个对道道理人个讲，啊，讲这道理别脱离伊本地啊。所以呢，又引用讲这三性五性的道理啦。三个五性呢，我多念一遍啦吼。简单讲，就是呢，为识啊，教咱人处在这个凡夫跟圣人内底呢，有五种性质。第一叫做定性性闻，懂？以这个二性人性闻缘觉啊，哦，这个性闻阿乱已经无可改变啦。啊，无在条改变啊，做阿罗汉就永远做阿罗汉，啊，未可能诶做菩萨啊，搁定性声闻，搁第二搁定性缘觉，好、哦，因我这因缘法正成辟支佛了后，已经定性未搁改变啊，搁来定性菩萨，伊无可能搁了为声闻缘觉，无可能了为自性引起。伊决定发大菩提心，行菩萨道啊！即款叫定性菩萨啊。过来个不定性精进啦，等伊继续有这声闻、缘觉、甲菩萨一条件精进，因为大家一个步呢是无有定性，凡是有可能了为定性，也是声闻去；凡是有可能了为呢，这个缘觉去。嘛有可能正成菩萨的高位，叫做不定性的精进啊。再来第五叫做无种性，什么意思？无种性讲永远沉沦伫只苦海内底。虽然嘛有在雕修甲做人甲做天神呐、啊，但是确实呢，永远无可能呢，大家开悟正果解脱。安尼叫啥呢？无种性。无证的证，就讲无这出世解脱的经济啦，是永远漂流伫三界六道内底受苦受难。哪怕我都得到人心甲天真呢，但是伊呢嘛无法度出离生死啊，叫做啥呢？无证性，安尼就了解吼。好，那了解了后，咱要讲话哦。咱个修道啊，咱道心要坚固。你若无坚固，往往啊，境界风一吹一下呢，要东倒西歪啊！哦，像呢十外级的风台，先去树头了呢，挂树头飞起来啊！哦，所以修道你原力爱足坚固，道心爱像咧金刚咧，顶顶顶！哦，任拍未破，任尖都未冒落呢，然后大家无性境界呢，一。罗列盘门，哎，你做清楚吼。好，那么所以开悟圣经有人讲哦，下看好。开悟圣经云：大丈夫只手拨开圣书咯，其男子相味坐立立面观，好一句坐立立面观呢？伊这意思讲。大丈夫决定是修行人，伊要到看破世间的五欲六尘的真境呢。咱红尘滚滚无了时，大抵看破世间的真相了后，会那称呼个大丈夫呢？看未破的人叫做小人呐、啊，看未到的人叫做先死人呐、啊。哦，看未破的人比世间染掉的、白掉的、
束缚掉的，控制你家己，寸步难行啊！哦，是大丈夫，真正大丈夫呢，伊就划出一条生死路，哦，远离生死，大向菩提啊！划开生死路啊！骗了鬼，巧了鬼，哦，生死顿登，哦，奔向涅槃，妙心一脉啊！叫大丈夫接手呢，划开生死路啊！伊佫讲啊，既然主所谓的香味呢，做立里面观呢，哦，不简单呢。像我讲呢，逆目灭世界，靠开吞地球啊！吼吼，这款境界啊！大丈夫也好，既然主也好呢，伊决定自己啊，伊对这名闻利用，哦，财色名食睡。宽慰名利财产呢，伊讲非常的淡，所以目睭一个，尿一个呢，哦，目白哦呢，眯一个，捏一个呢吼，哦，甲这名利啦、财产呢，全部分出去，叫做立利名观呢，哦，在伊目睭看呢，金银钻石、买落财产、动产、不动产呢，拢总是呢，空泛不实。如目睭所看的部分同款的呢，哦，遐尔淡薄明智啊，哦，现在小可有一道心可言呢，哦，无财产、名位、感情遐尔当然，要安怎拔出生死路呢？哦，要安怎所谓呢？相比做咧里面关呢，这关关不能突破，我都昏睡啊，要安怎大向菩提之路呢？哎、欸，你注意清楚吼、哦。好，姑娘这边看好哦。开悟圣经云：大丈夫接手拨开生死路，既男子相离坐立二面观。有关的吼、哦，听起很豪壮吼、哦。哦，听你家己气质要肥啊。哦，听你家己呢，咱本来就要死去啊呢，无道心去啊。听你又讲，大丈夫接手拔开生死路，既男子哦，相离做咧里面观呢，当下现金流落咯，东山再起咯，哎、欸，你就清楚吼、哦，好听好哦，总是世间无常啦，心千万唔茫攀连一切境界，心若无思无动呢，当下。你的自性就解脱啦！来，咱看开悟圣经，系一个讲话咯。开悟圣经云：青山几度变红山，菩萨纷纷回中心。眼里有定三界在，心头无事一重宽。好，真水！青山几度变红山。哦，一年四季，春夏秋冬呢。哦，在春天的时候，一条山青隐隐、绿油油的啊，真漂亮，真有朝气，真有活力啊。啊，冬天一到呢，哦，秋风扫落叶啊，规个山青山变黄山去啊。哦，表示世间无常意思啊，菩萨纷纷回中间。世间的人事物，作者已经设定好呢。从中作者半暝啊，食西瓜反正啊，哦，契约拍好啊，佮变化，大家讲好啊。如果呢互相无法度信赖，心存怀疑，哦，佮起了变化，哦，这是世间事啊。佮最起码咱有生老病死忧患呐，总是世间的烦恼事呢，哦。菩萨纷纷回中天呢，眼里有定三界一，当你心内有烦恼、有痛苦、有执着、有跨界，三界一真真啊。虽然遐人看呢，啊，变成呢，无你呢，哦，用心之地啊。伊去讲哦，心跳无事一重宽，哦，目睭那就拖出来一点啊，山尔又看袂掉啊。好，目油老家，非解脱开不可啊！目睭有定，三界矮啊！好，
啊，心头无事呢，一冲关，虽然眠床哦，佮三尺六尺遐尼矮，唔过啊，矮是矮，哦，三千大千世界拢看会看，惊会到。心若愈执着愈痛苦人，世界就愈矮。心若解脱无挂碍无执着呢，哦，海阔任呢，咱来遨游啊。哦，海阔啊，种鱼药啊，天高任鸟飞啊。哎，就了解吼、哦，但若心有解脱无解脱来讲呢，那解脱一切拢好讲咯。是较早有一开悟正果。以圣经个高峰妙禅师啦，人习惯解脱啦，但是呢，伊来人间拢游戏人间，爱耍啦，吼、哦、爱变一个把戏搞怪呢，但是因解脱了哦，所以呢，伊开悟证果了，甲伊道众安尼讲，讲你来看世间人有偌济款呢，伊死亡方式呢，伊道底来讲啊，有倒咧死，坐咧死。哦，拍咧死，哦，啊，当中人徛咧死哦，就真厉害啊，叫做立化，徛咧往生去呢。哦，按说讲，除了徛咧死以外，敢唔较特别咧？哦，因为无啦，那徛咧往生就足拍哩啊啦，世间无几口罩有诶啦。哦，安尼哦，啊，你有看人倒立的死无啊？趴一个机灵，两只手持拖卡，两只卡向半空中，有安尼往生的无啊？无啦，输啊！他有一款人往生的呢。用输今仔就是呢，要证明讲啊，哦，生死自在，就这本事啊。我趴一个机灵，两只手持拖卡，两只卡向半空中，我免离，我来往生去，趴一个机灵来去呢。哦，爱干议论纷纷呢。敢不可能？因师有他心通，讲我这不是妄加，不是呢，佮讲笑的哦。修行爱真情实断哦。来，无问题啊吼、哦。好，伊讲我呢，叫这个大徒弟，从这石头与半空中弹去。石头还袂落地以前，我趴这机灵，我当下入涅槃，当下是解脱，是咧往生去啊。因徒弟啊，他讲啊，师傅你讲遮尔大，敢毋太狂语？伊讲话讲会到，做会到。因徒弟啊，摕石头了，讲师傅你准备好未？师傅甲讲是我去等你，毋是你去等我哦。涅槃在先就涅槃，解脱在先就解脱啦。这是做一个雕虫小技，互你看一下尔啊。证明开悟证果了，生死自在。神通自在，愿力自在，游戏人间啊，游戏三昧啊。好，因徒弟啊，讲是万讲师傅要去啊，伊讲好来。石头一半空中啊，弹去，因师傅啪啪拍出去呢，两只手持拖卡，两只卡向半空中拍出去，就咧电报条电掉呀。真正呢，动啊入涅槃来完结去啊。好，哎，徒弟啊，话是讲，伊师敢袂去滚笑伊，但话是较摇啦，摇袂叮当，吼、哦，怎点不掉呢？一工、两工、三工拢无倒落啊！哦，迄毋是功夫无是啥？到尾呢，因徒弟啊啦，就甲长老甲讲，伊毋倒落就是毋倒落啊，看袂落啊。到尾呢，但是伊徒弟啊想讲啊，咱师伊有一个小妹也出家啊。伊甲伊小妹缘介深啊，无定着叫伊小妹来甲讲两句啊，效果伊产生出来啊。透过人的关系，真正甲伊小妹甲救来，就比丘尼，有若修到相当有来历个人，那么偌好用呢？甲讲几句话尔哦，敢要听看卖啊咧？好，听好哦。伊讲，哥哥啊，哥哥，你生也古怪，死也古怪。放下你的古怪是多么自在啊！因兄哥听着了，应声就趴落去啊！爬起来佮讲一句话：难道我这样死不对吗？重来！哦，死了后，哦，挖起来爬起来讲一句话，
搁顶来你看卖啊咧，这只唔是逐口才有诶咧，因小妹效率遐尔大，两句话讲就倒落来呢。所以啊，倒落搁不要紧，白牙干小妹讲一句话，讲难道我这样死不对吗？重来。哦，好料啊，啊，偏个倒落啊。因小妹讲一句话呢，讲哥哥啊，你生也古怪，死也古怪。放下你的古怪是多么自在啊，骗人做的，到底应试一礼拜呢，别个又讲一句话，妹妹啊，难道我这样死不对吗？重来，哦，佮骗人个道理，死两遍，哦，先试自在就是安尼功夫啊。所以啊，咱们有这款功夫啊，无困难，好啊，修行，扩展你的梦想意识，把心意识净化掉。哦，建立不生不灭的菩提自性，慢慢啊呢，你心地功夫就走出来咯。哦，你嘛当爬这机缘来往生去啊。哦，叫恁道人个念一句讲，哦，某某谁啊？哦，你生也古怪，死也古怪，放下你的古怪是多么自在呢？哦，你要骗人家道理呢？会记哦，别个个讲一句话，难道我这样死是不对吗？重来。哦，佫当重来，你讲卖咧？哎、欸，来做静坐哦。哇，那静坐呢？时间到咯，已经啊。那明仔载应家大师正道观呢？那明仔载第七天，同时间再会。